亲爱的弟兄姊妹们，早安！今天是3月31日，欢迎收听第90杯信心的咖啡。我们今天将要进行到第7章，工作成为谋私的工具。那么在上一章当中，我们都了解了什么是毫无意义的工作，也就是日光之下没有新事。我们如果把我们的目光都专注在我们日常的这一些工作当中，而忘记了神对我们的期望，那么我们的工作毫无意义。我们需要知道，我们工作是为了神，神创造我们就是为了让我们能够工作，能够为他打理这个世界。那我们今天讲第7章，工作成为谋私的工具。创世纪11章2到4节里说，他们向东迁移的时候，在示拿地发现一块平原，就住在那里。他们彼此说，来，我们做砖，把砖烧透吧。他们把砖当作石头，又把石漆当作灰泥。他们又说，来，我们建一座城，造一座塔，塔顶要通天。我们要为自己立名，免得分散在全地上。所以今天我们要阅读的部分是为自己立名。工作变得徒劳无益且毫无意义，原因之一即是人心中有一个强烈的愿望，要将工作及其好处作为衡量个人意义与身份的主要依据。因此，工作已不再如加尔文所言，是为了创造并展现创造秩序的奇妙，或如路德所言，是上帝护理的工具。为了满足邻舍的基本需要，相反，工作成为炫耀自我，向世界展现自我，证明自己多么的与众不同的方式。它帮助我们积聚权势感和安全感，掌控自己的命运。传道者所言即是，在传道书4章4节里，这里说，我看见各样的劳碌和各样精巧的工作都是出于人与人彼此的竞争，这也是虚空，也是捕风。创世纪前11章非常清晰地展现了工作性质的转变。原本人应在工作当中以感恩之心善用自己的恩赐，如今却苦心经营，以创造自己的价值。在创世纪1到2章里说到，工作是为了人类以及上帝之名的愉悦耕耘。到了创世纪第4章，科技已经成为通往权力的手段。在创世纪11章里，我们读到了著名的建造巴别塔的故事，也就是我们今天开头所读的那一段经文，就是建造巴别塔。建造巴别塔原因有2，示拿人说，我们做砖，把砖烧透吧。他们就把砖当作石头。有人发现了当时最先进的做砖技术，这意味着他们可以造出史无前例的最高建筑。他们希望在大城市运用才华和各样发明创造。从那时起，最具创意的人开始在城市当中寻找可以放飞梦想的沃土，这本来是无可厚非的。但他们的城市建设工程还有另一个深层的原因。第4节里，他们说，我们要为自己立名，免得分散在全地上。巴别塔创造者的建塔动机是什么呢？如今大多数雄心勃勃的上班族的工作动机又是什么呢？在第4节里做出了生动的回答，而这个动机至今没有改变，那就是为了最大限度地赢得权力、荣耀和自主性。然而这样夸下海口，恰恰揭示了他们内心深处的不安。他们建造那城是在以成就为他们自己立名。如果我们寂寂无名，就不知道自己是谁。为自己立名，在圣经当中的意思就是为自己构建身份。我们要么借着上帝为我们和在我们里面所做的一切而得名，即我们的本质、安全感、价值和独特性，要么通过我们自己所做的一切为自己立名。旧约学者德里克·基德纳写道，这个故事反映出在这个世界永恒不变的精神特质，
这是一个典型的好大喜功的工程。人们欣喜若狂，奔走相告，仿佛它就是最高的成就。与此同时，人们聚集在一处，试图保全自己的身份，掌控自己的命运，这正暴露出他们的不安。建造巴别塔的人通过工作立名的方式主要有2种。首先，塔顶要通天的宏伟声明，显示他们正在赋予工作和成就感以属灵的价值。他们试图借着工作得到本应由上帝所赐予的意义，这就导致了物质主义，因为我们是用劳动成果来证明自己健康安全。第二，不愿分散在地上，表明他们通过聚居而立名，其权势感和安全感部分源于城市及其居民的规模和财富。第一种身份的构建来自于崇拜个人才能与成就，第二种则来自于对群体的崇拜。这必然导致产上欺下，以及帝国主义、殖民主义等各种形式的种族主义。在巴别塔故事的最后一幕，上帝前来审判这座城，请留意他惩罚的方式。他没有像好莱坞大片那样用闪电和地震将它摧毁，而是在创世纪11章9节里面说的，混乱了全地所有人的语言，把它们分散开来。所以巴别塔叫巴别塔，叫 Babel， 就是混乱的语言的意思哦。此处我们看到一条贯穿圣经始终的原则，罪有其必然的后果。人类心灵的罪欲辖制了现实世界的结构，终至分崩离析。我们的骄傲和对个人意义的追寻必然引致争竞、分裂与冲突。因此，自傲是无法使人们彼此相爱的。这或者导致个人崇拜，进而导致个人主义文化中的纷争，或者导致群体崇拜，进而导致部落或者集体文化当中对个人自由的压制。我们迫切渴望的两者，荣耀和关系，只能在上帝那里和平共存。巴别塔事件充分说明，若不超越自我，扎根于上帝，任何集体行为，无论社会、组织还是运动，都无法成功。其他任何造神的努力，注定要以失望告终。若上帝以外的事物，无论家庭、个人、民族自豪感，还是个人财富的积累，最终成为人生命当中的底线，或曰至善。 Summum bonum， 就是我们指望他们为我们立名。正如德里克·基德纳所言，这座半途而废的城市可谓是一座完美的纪念碑，明明昭示出人类的这一本性。是拿人希望建造出全世界最高的建筑，几千年来，这种努力从未淡出人们的视野，几乎年年都有为纪念某人拔地而起的新建筑，并在一段时期之内保持世界最高纪录。这生动地反映出存在于各行各业的竞争和攀比，虽然这对推动创新和提高效率大有裨益，但其负面的影响也不可小觑。C.S. 路易斯的《返璞归真》中有这样一段话：现在你需要明白，骄傲从根本上是竞争性的，他生性喜欢竞争，傲慢不以拥有为乐，只以比旁人拥有更多为乐。我们说人们以富有、聪明、漂亮为骄傲，其实不是，他们以比别人更富有、更聪明、更漂亮为骄傲。路易斯告诉我们，我们可以出于追求卓越、服务他人的原则而不断地设置新的目标，更雄伟的建筑啦，更快的计算机啦，更廉价的航空公司啦，更豪华的酒店啦，也可以如同搞军备竞赛一般推动我们的机构以及我们自身达至可以傲视群雄的地位，后者导致了道德危机和对竞争对手的迫害。我想要强调一点，没有人可以时时刻刻为了满足他人的利益而活，即便是最有爱心、
最道德高尚的人，也难免落入利己、恐惧和追求荣耀的网络。我们一旦认识到自己的破碎，就会常常回到上帝的面前，明白我们靠自己是无法行义的。事实上，那种将乐于奉献之人定义为好人，将追求自身价值和利益之人定义为坏人的做法极不可取。自我中心和竞争性的骄傲其实刻在我们每个人的 DNA 里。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都是人，有的时候我们会犯错，但是我们需要切切地记住，我们所做的每一件事情，你是为了要荣耀谁呢？如果你是为了要荣耀自己，那么我们就需要做一个改变，来做一个悔改。如果你是为了荣耀神，那么我们就走在正确的道路上了。今天我们就读到这里，耶稣爱你们。